湖南一小男孩意外救下几只怪鸟，怪鸟长大后却引来百鸟追随，小男孩竟成了村民口中的鸟神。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难道小男孩有什么特异功能？小男孩名叫小勇，出生在湖南长沙的一个小山村里。据村民所说，小勇出生的那天，门外就百鸟争鸣，村民们从来不曾见过这种罕见的现象，都说小勇注定会有一个不平凡的人生。而且小勇从小就特别喜欢鸟类。一天，小勇在放学回家的路上，无意中看见一个从树上掉下来的鸟窝，被摔得残破不堪的鸟窝里有3只刚刚出生的小鸟，小鸟在极力的挣扎，还用乞求的眼神看着小勇。天生就与鸟类结缘的小勇于心不忍，他心想，如果他不将这3只小鸟救下的话，他们很快就没命了。于是小勇用双手慢慢地将小鸟从鸟窝里捧出来，小心翼翼地把它们抱在怀里回了家。将小鸟带回家后，小勇细心地为小鸟准备了一个小鸟窝。为了能让小鸟健康长大，小勇每天都会想方设法为小鸟抓来小虫子。小勇将小鸟当成了自己的亲人一样，每晚睡觉都会将它们放在枕边陪着自己。不知不觉，小鸟已经慢慢长大，有了独立生存的能力。但小鸟也与小勇有了很深的感情，它们每天白天结伴飞出去觅食，但是到了晚上都会乖乖飞回家里。小勇每天晚上也会坐在门外等着小鸟回来。小勇和小鸟一直像一家人一样生活着。湖南小男孩在放学回家的路上救下几只怪鸟，怪鸟长大后引来百鸟追随，小男孩一夜间竟成了鸟神。这天，小勇同往日一样坐在家门口等待小鸟觅食归来，但小鸟却迟迟未归。小勇坐立难安，焦急地等了小鸟一晚上，等到凌晨，眼见小鸟依然没有回来，小勇就跑到林子里面寻找，跑遍了整个山林都不见小鸟的踪影。于是小勇便尝试着发出唧唧的鸟叫声，看能不能将小鸟引回来。令小勇感到震惊的是，他只叫了没几声，就看见小鸟朝他飞来了，而且他救下的那3只小鸟还引来了一群鸟，鸟群在小勇的周围飞舞盘旋，很是热闹。在之后的每一天，那3只小鸟每天晚上觅食回来，都会带领着一大群鸟返回家中。小勇每次出门身后，也都会有一群小鸟追随着他。小勇不光能和小鸟们亲密接触，而且小鸟们还非常听他的话。小勇似乎有能和鸟类无障碍交流的能力，与小勇同龄的小伙伴还有村民们看到这种景象都惊叹不已，都认为小勇会鸟语，都称小勇为鸟神，说他是鸟神转世。后来关于小勇的传言越来越神，很多外地的动物专家都纷纷慕名前来，专家见到小勇都问他是不是会鸟语。小勇则表示否认，说他并不会鸟语，他只是单纯的喜欢鸟类，愿意和小鸟们一起玩耍而已。但是专家为了搞明白小勇能引来鸟群的真正原因，就让小勇做了一系列实验。湖南山村的一位小男孩名叫小勇，在回家路上将刚刚出生的3只怪鸟救下，没想到怪鸟长大后却引来百鸟追随，小勇也成为了村民口中的鸟神。专家特意将小勇带到湖南的一个非常出名的鸟语林中，想看看小勇能否将小鸟引来。只见小勇只是发出了几声唧唧的鸟叫，小勇的身边就出现了一大群鸟，感觉就和香妃能引来蝴蝶一般神奇。林中的小鸟对小勇没有丝毫的恐惧，在他身边飞来飞去，显得很是亲切。一旁的工作人员不相信自己看到的是真的，便也开始照着小勇的方式和小鸟互动，无论他们怎么做，小鸟都对他们不理不睬。难道小勇真是鸟神？其实不然，专家找来小勇救下的那几只怪鸟观察了一番，并且针对小勇的一系列行为做了分析，给出了这样的解释：小勇救下的那几只怪鸟不是普通的鸟类，而是红嘴蓝雀的鹦鹉。这种鹦鹉非常机灵，再加上小勇将它们从小养大，与小勇之间建立了很深的感情。另外，小勇还会常常模仿它们的叫声，所以它们也很愿意听小勇的话。小勇能迅速引来其他鸟类，也是因为小勇从小就喜欢小鸟，能够很快地学会它们的叫声。它们觉得这声音亲切，便很快就能和小勇打成一片。所以小勇不是什么鸟神，也不会鸟语，而是他对小鸟有一颗真诚的爱心，小鸟也愿意和他愉快地相处。这也告诉我们，人与自然和谐相处是多么的重要。